翼贴片，它其实也可以缓解鼻塞啊。没错，是立刻有效的是立刻有效的。贴的方式啊，都是找鼻翼最软的地方贴就可以了。那这个鼻翼啊，被这个鼻贴片撑开之后，我们就比较不会因为吸不到气往内塌缩，鼻塞就会跟着比较改善。那针对打呼呢？打呼其实在网络上也看到有非常多的小物可以使用，是这个叫做止鼾牙套，它可以把我们的下巴往前移，我们的舌头也会跟着往前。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啊，舌根就比较不会往后倒。很多人他会使用这种凉凉的，这个是没有用的，完全没用，完全没用。欢迎收看哇健康，大家好，我是伟如。大家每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你会觉得有一件事情很奇怪，我明明就有睡足时间，但为什么我身体还是会感觉到累累的呢？是有可能你在睡觉过程当中鼻子鼻塞了，甚至还有打呼的状况，影响到我们的睡眠品质，让我们隔天早上起来变得很没有精神。那打呼跟鼻塞该怎么解决呢？我们今天特别请来了耳鼻喉的专科医师房伟成房医师来告诉我们的，欢迎房医师。大家好，伟如好，我是耳鼻喉科房伟成医师。医师好，我们大家平常在睡觉的时候，不管是你的另一半，甚至你自己，一定都会知道自己到底在睡觉过程当中有没有打呼。但其实有很大原因都是因为我们在睡觉过程当中，有鼻子塞住了，所以当然打呼就会有这个呼吸声嘛。针对鼻塞，有什么小物可以帮我们解决吗？有一些小物品可以来缓解我们的鼻塞跟打呼的症状。是立刻有效的，是立刻有效的。第一个啊，是我们的洗鼻器，这样常常冲洗是可以的。对，是可以常常冲洗的。一天啊，至少要冲洗一次。里面可以放温的生理食盐水。打开之后，我们这个手用力压住瓶身，我会建议脸可以稍微有点侧一边，最主要是要让水柱不要直接冲进鼻子里面，不然很容易会有一些溺水跟不舒服的感觉。所以稍微侧一点方向，冲走我们鼻子里面的过敏源。那过敏源啊被冲走，黏膜消肿之后，鼻塞啊它就会变得比较改善。这是去哪里买？其实坊间有非常多的造型。我跟很多的，有的是手动的，跟电动的。我觉得在挑选上啊，大家可以先选择就是手动的，因为手动的啊，它可以用手去压，去调节这个水流的力道。那里面一定要放生理食盐水。这个啊是很多人常问的问题，千万不可以用生水冲洗鼻子哦。所以买洗鼻器的人一定要专用的洗鼻水。然后一起搭配使用才是最正确的使用方式。没错，也可以去买一般坊间的生理食盐水，它其实跟身体的那个浓度也是很接近的。这个时候冲洗啊，舒适度也会比较高一些。是，好，那除了洗鼻水之外，睡前我们用一些蒸汽或是热水洗热水澡，其实也可以帮忙缓解。这些原理啊，它主要是一些热蒸汽，它可以让我们鼻子的黏液啊变得比较稀，比较稀之后啊，我们就可以容易把它排出来。排出来之后啊，鼻子的空间就会变得比较大。鼻子空间变大之后啊，我们就会睡得比较好，然后晚上睡觉啊，鼻塞的情况就会跟着比较改善，所以这个也是会有帮忙的。那接下来呢，还有一个鼻翼贴片，它其实也可以缓解鼻塞啊。没错，主要是要把鼻翼撑开，所以粘的位置啊，就是左边跟右边，我们鼻子肉最软的地方。这个就叫做我们的鼻翼。你说这样子粘在鼻翼侧边这样？对，侧边，然后鼻翼它就会撑开。鼻翼会帮我这样子往外拉，这时候呼吸量就会变大，是吗？这样变大。那这个鼻翼啊，被这个鼻贴片撑开之后，我们就比较不会因为吸不到气往内塌缩。往内塌缩之后啊，我们的鼻塞就会跟着比较改善。那这要去哪里买？这个啊，一般的药局或者是网络上其实都可以买得到。那除了我们在药房买得到这种仪器类的，其实医生手上那个贴片类，它效果是一样的吗？效果都是很类似的。贴的方式啊，都是找鼻翼最软的地方贴就可以了。那我自己有没有每一个人的位置是不是不太一样？我自己是不是要去瞧一下？通常可以自己试试看。所以贴的位置并没有固定，是因人而异。因人而异。那主要就是把鼻翼撑开吗？没错，没错。所以刚刚这些小物呢，都是针对我们鼻塞的状况，你可以到药房是可以买得到，而且是医生推荐是有效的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来解决打呼的问题。打呼有一些小物也是医生推荐的，是这个叫做止鼾牙套。这个止鼾牙套它的原理啊，它是用在一些下巴比较小、比较后缩的人，它可以把我们的下巴往前移，然后往前移之后，我们的舌头也会跟着往前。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啊，舌根就比较不会往后倒。所以我们会打呼有很大原因是因为我们舌根往后倒，所以在睡觉过程当中就会有鼾声跑出来。没错。然后如果你的下巴又是比较内缩的人，就越容易会有这个状况。没错，没错。那我没有内缩的人，我有打呼的状况，我可以戴这个吗？每个人下巴后缩的程度不一样，它适合的止鼾牙套可能也不一样。所以可能还是要给医师做一个内视镜评估之后，才会知道说，我适不适合这样子的止鼾牙套。
所以前提是你要先去看医生，看看你打呼的原因是因为鼻塞所造成，或者是你的牙齿的后面比较内缩，造成舌头往后顶。那如果这些状况你都没有办法解决的话，其实跟我们的睡觉的姿势也是有关系的。通常就会建议可以买一个侧睡枕，在睡觉的时候保持侧躺的姿势，比较不会有打呼。那如果要知道啊，自己是正躺比较容易打呼，还是侧躺比较容易打呼啊，会建议大家可以到耳鼻喉科的门诊，它有提供睡眠检测的服务，它会借你一个仪器，然后带回家睡觉。那个仪器啊，除了侦测我们晚上睡觉的呼吸跟打呼以外，它会侦测你现在的睡姿是正躺还是侧躺的。但假设我发现我侧睡还是会打呼，那侧睡的人该怎么办？如果不管正躺、侧躺，打呼的声音都很大，是属于比较严重的情况，可能就会需要一些比较进阶的处理，好像是戴呼吸器或者接受手术，才有办法根治打呼的问题了。好，我们学习正确的知识之后呢，大家一定针对打呼啊，或者是鼻塞，在网络上会看到有非常多人推荐一些小物，但是这些小物其实潜藏着危机，有可能会让你的鼻塞越来越严重。有哪一些小物针对鼻塞我们是不适合用的？第一个啊，是很多人他会使用这种凉凉的薄荷棒，或者是一些比较凉的精油，然后涂在鼻子前面，会让自己感觉好像鼻塞比较改善，而且还会醒脑醒脑。可事实上啊，这个是没有用的，完全没用，完全没用。可是我每次塞进去都感觉哇，整个空气变得好清爽哦。这个啊，最主要是因为那个薄荷棒跟凉的精油啊，让你的大脑以为好像有空气流通过，可事实上啊，你的鼻子的肉并没有缩小哦。我只是以为空气好像变多了，然后变得吸很多空气，其实实际上完全没有改善。对，实际上没有完全改善。而且这些东西啊，它其实会有一些刺激性，用久了啊，我们鼻子的黏膜可能会受伤，可能结痂，甚至啊有可能会越来越塞哦。所以不可以长时间使用，我可能偶尔使用，想要醒醒脑是可以的。是可以的。那如果太依赖它，医生是完全不推荐。不推荐。好，那接下来这薄荷小棒，我们平常一些可能杂货店都买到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去药妆店买专门的这种鼻子收缩剂的，这有办法缓解吗？鼻子收缩剂除了在药局买到，最近啊，其实也蛮多人从日本带回来，日本的成药都含有。那这个血管收缩剂啊，它的原理，它是会让鼻子的肉缩小，没有错。可是缩小之后啊，过一阵子鼻肉又会再膨胀起来。它每一次的收缩跟膨胀之间啊，鼻肉就会再变得更大一点，最后啊就会形成我们所谓的药物性鼻炎。所以每一次放进去缩小再膨胀，它的膨胀会越来越大。没错，长时间使用反而会让我们鼻子越来越膨嘛，越来越不舒服，越来越塞。那这时候该怎么办？就变成要找医生来做缓解了。对，就变成说要找医生，可能会需要做一些手术，或是一些其他方法才有办法改善。可是当时有这样的东西出现的时候，一定是它有它的效果在嘛？那为什么会做这个东西出来啊？通常啊，都是因为我们感冒真的塞得很厉害的时候，我们用个3-5天就可以停掉了。也就是急性期。假设你今天是严重感冒，鼻子真的塞得太严重，短时间使用这个是可以的。所以这些小物大家尽量要避免，除非是真的急性期才可以使用。那针对打呼呢？打呼其实在网络上也看到有非常多的小物可以使用。最近其实蛮流行这种止鼾贴片，它最主要啊是要把嘴巴贴住，打一个叉叉。这个太荒唐了。这真的有效吗？这个没有效。然后另外啊，就是也有一些止鼾头套，它最主要也是就是把头套戴住之后，我们下巴跟嘴巴就会整个闭合起来。不要让舌头往后顶，对不对？因为打呼的声音啊，通常都是从嘴巴出来的，所以如果嘴巴闭住了，当打呼的声音就没有了。假设如果你有鼻塞的话，这时候你又强制把你嘴巴贴起来，或是戴这头套把它顶起来，那这样我怎么呼吸？对啊，所以其实我们不太推荐这样子的东西，可能会有窒息的风险。想要改善打呼，其实平常我们的口腔跟鼻腔都要做运动啊。事实上，医学有一套运动叫做口咽训练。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喉咙的重训，让我们喉咙的肌肉啊变得比较紧实，晚上啊打呼的情况就会变得比较改善。它主要啊分成4个动作。那第一个动作啊叫做舌头顶天，我们用舌头去用力顶住我们的上颚。舌头顶上颚，没错。这个动作啊，它可以训练我们舌头的肌肉力量。那舌头肌肉力量增加之后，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啊，就比较不会往后倒。上颚顶上去是有感觉像发卷舌的那个感觉吗？对，没错，发牙齿跟舌头的中间上面那个顶，鼻咽的那个地方。然后第2个动作啊，是我们可以大声说
啊的声音。那在说啊的声音的时候啊，我们的软腭事实上也会收缩，变得比较紧实。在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啊，就比较不会因为震动而发出打鼾的声音，这样子。那这啊，我一定要啊很大声吗？还是这样啊，这样就可以？其实轻轻有感受到软腭的收缩就可以了。哦，软腭的收缩是我在哪里可以感觉到？软腭的收缩啊，就是我们舌头那个小铃铛这个地方。你有感觉你的小铃铛有点往上提，其实就有训练到了。那也是一样要停很久，要啊很久吗？它也是维持5秒钟。对。第3个动作啊，是我们可以学青蛙鼓气。我们可以含一口气之后，左右去顶我们两边的脸颊，然后也是一个脸颊维持5秒。它可以让我们两边的脸颊肌肉比较紧实，也会造成打呼啊比较减少一些。就是我们把气含了之后，让气到左边来，到右边来，两边这样做交换。没错没错。最后一个动作啊，是我们可以用力吞口水。我们用力吞口水的时候啊，我们也可以感觉到我们嘴巴下方的肌肉跟咽喉的肌肉在收缩，所以吞一下口水，然后停住那个动作，也是差不多维持5秒。它是训练我们比较深层底层的肌肉。你说我吞进去之后维持5秒，是吞的那个动作维持5秒，还是我是立刻反弹回来？就吞的那个动作要维持5秒钟。对，要盯在那里。对，要盯在那里。这可能要回去好好训练一下。所以真的叫咽喉的重训哦。所以这边紧实跟打呼也有关系哦。这边呢，如果肌肉变得比较松弛，是气流啊经过松弛的肌肉狭窄的空间，它其实是会有打呼的声音的。所以如果这边的肌肉变得比较强壮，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比较不容易塌陷，所以打呼的声音就会变得比较减少。所以这4个动作大家可以反复练习，每一个动作都是维持5秒钟。没错。那这4个运动我是可以挑一个做吗？还是？通常我们4个动作啊是要一个循环一起做。效果才会好。第一个动作就是用舌头先顶到你的上面上颚去，然后接下来呢再大声说出啊，然后呢再做青蛙的动作，把两边的气泡像嘴巴有鼓气一样，左边转一转，右边转一转，最后呢再用这个喉咙像吞口水一样，让我们的喉咙的肌肉也做收缩。这样子4个是一个循环，每个动作大概停留了5秒钟，那大概要做多久呢？一天大概做2次到3次，其实就非常足够了。这样就完整训练完，这样就可以改善我们打呼的状况了。没错。好，大家平常都会上网嘛，会看到有一些偏方。最近呢，我就发现，有人说，假设你有鼻塞的话，要做这个动作，来，先捏着鼻子，然后快速的摆动你的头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。他们说这样子鼻塞就可以立刻通畅了。这个动作医生推荐吗？这个动作啊，其实我蛮不推荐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动作原理啊，主要是用我们鼻子捏住之后暂停呼吸，然后加上头的摆动。那身体啊，因为缺氧，是它就会很想要赶快吸到气，是它就会让鼻子的黏膜收缩，所以你会觉得鼻塞啊暂时舒缓了。可是这个动作啊本身有危险，因为它要让身体缺氧，所以你如果心肺方面啊是有问题的人，做这个动作可能会有危险。而且它对我们的颈椎的伤害啊也比较大一些。是，对，所以这个动作大家千万不要做。像假设你本身可能身体有一些状况的人，你这样用力甩，像我刚刚就有点微微头晕，对啊，是甩太快的那个感觉，就有点像低血糖的感觉。没错没错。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做这个动作。我就是真的鼻塞，我现在真的很想要赶快的缓解它，我可以做哪些动作？有一个比较安全的动作啊，是我们可以用保特瓶或拳头，然后在腋下用力把它夹住，夹一下，夹一下。然后你就会觉得对侧的鼻子鼻塞有比较改善，维持1分钟左右。最主要是因为我们腋下它有很多交感神经的受气，所以这样子夹的时候啊，它会刺激交感神经，让对侧的鼻塞比较改善。真的有通的感觉，真的有通的感觉。因为我刚刚在示范的时候，其实一开始我只是轻夹，可是当你用力压下去，有点微微那种酸痛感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鼻子那个气吸的会比较多。没错。不过啊，每个人鼻塞的原因都不太一样。所以有些人做这个动作啊，他的鼻塞没有改善，是，就比如他的鼻塞啊，可能不是因为鼻肉肿导致的，可能有其他的原因，它都有可能啊，造成就是这个动作比较效果不好。OK， 好，如果这些方法都把你的鼻塞跟打呼给解决，其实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我们在饮食方面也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当我们吃错东西或者生活习惯不好，其实也会让我们的鼻塞跟打呼越来越严重。有哪些食物是我们要摄取，哪一些是要避免的？针对如果有打呼或鼻塞的人啊，第一个我觉得要避免的食物，事实上是酒精。酒精？对，因为酒精啊，它会让我们的肌肉更放松，然后咽喉的肌肉如果太放松的时候，它就会整个塌掉。塌掉之后啊，我们打呼的声音就会变得更厉害，
所以睡前喝酒啊，事实上我们是不建议的。是，对。那第二个啊，是一些精致的淀粉跟含糖饮料，因为这些食物啊，它会造成我们的胃酸逆流。胃酸逆流之后啊，咽喉黏膜就会变得比较水肿，打呼的声音啊就会变得比较大。睡眠品质啊就会比较下降一些。而且淀粉、精致淀粉或含糖量，其实会让我们肥胖，对不对？其实肥胖也是打呼的原因。对，所以食物摄取方面呢，我会建议如果体重过重的人，他要稍微留意一下卡路里的摄取。那如果除了卡路里摄取以外啊，也可以寻求一些药物的帮忙，像最近很流行的锰健乐。事实上，锰健乐啊可以治疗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只要有这个适应症的，还比较推荐服用一些抗发炎的食物，像是含一些 Omega-3的鱼类，或者一些深色蔬菜，它可以让我们的身体发炎比较减缓。然后打呼跟鼻塞的症状就会比较改善。是，所以我们日常生活当中一定要注意饮食跟生活习惯。但是大家可能会觉得，打呼不就是一个好像是外力的感觉，好像不会对我们身体有造成影响，对不对？但你知道吗？有些人打呼其实是因为身体长了肿瘤啊。没错，针对打呼啊，我有一个印象比较深刻的个案。他是一个50多岁的男性，然后本身有抽烟的习惯。那过去啊，他睡觉其实都蛮安静的。可这半年呢，突然间有打呼的声音变得很大声。那他的家人呢，一开始想说啊，可能只因为工作比较累，所以就不以为意。是，直到啊，他开始觉得就是吞咽有异物感，然后声音有沙哑，才来我们的门诊。结果内视镜一照啊，就发现原来他下咽部长了一个很大的肿瘤，把呼吸道的一半都盖住了。然后那个肿瘤啊，后来切片，证实是恶性的。对。所以事实上，打呼啊，也有可能是恶性肿瘤的症状之一哦。不只是大人会有打呼的状况，假设小朋友有鼻塞甚至打呼的状况，他白天早上起来反映出来的，竟然跟过动是有关系的。我就有一个小朋友，他是一个国小的小朋友，那因为他在白天啊，在学校他上课比较不专心，然后常常会扭来扭去，所以老师啊就提醒家长说，这个啊可能要带去评估一下。会不会是过动，或者是 ADHD 的情况？可是事实上，一到门诊啊，我们就发现说，其实这个小朋友啊，鼻子的肉因为过敏太厉害的关系，所以肿得非常厉害。那因为鼻肉肿、鼻塞，他晚上啊睡觉的品质就不好。然后白天啊，他又想要专心上课，所以才会一直扭来扭去，想要维持清醒。后来这个小朋友在我们门诊啊，接受一些鼻喷剂跟舌下减敏治疗之后。他的鼻塞改善，白天啊上课专注度就提升了，然后成绩也比较进步了这样子。所以不只是大人，还有小朋友一定要多关心自己睡觉的时候有没有打呼跟鼻塞的状况，这样才可以让我们白天的时候精神越来越好，身体越来越健康。还有医生刚教大家的口腔鼻腔的运动，大家一定要回家做一做。谢谢房医师，谢谢哇健康，我们下一次见，大家拜拜。